在吗？后面的观众听得见吗？听得见听不见啊？听不见是吧？该让你们来的晚。二楼的观众你们好。来来来，给您换个节，别闹，给您换个节目。相声这个呢是咱们中国北方的一种表演形式。对，有这么两个演员啊，一个是逗哏的，一个是捧哏的。没错，我呢站在桌子外面是这个逗哏的。哎，我叫文若鱼，今年反难子的新生。是您。重点啊，介绍一下旁边这位老师。哎呦，还重点介绍。王昭学长。是我。Accounting 研二的。是。去年啊也在这个舞台上说过相声。哎，有那么一点啊表演的经验。可能有的学长学姐看过王昭学长去年的演出啊。我也看过，说得非常的好。啊、是吗？对，所以说我跟您这种老司机在一起说相声 啊就感觉自己相当的紧张。有那么一点点语无伦次的感觉，感觉啊自己跟一个脑残一样。哎呦，您这不至于，真的。其实我真觉得以后主持人在报幕说我啊，就不要喊我文若鱼了。那喊您什么呀？直接就喊我脑残。哎呦，别介，您这就必须，你看下面还有人喊啊，必须得这么喊。哎，起哄的呀。这好听，必须得这么喊，好听啊。嗯，你们听，下面请听相声对对联。啊，表演者啊脑残王昭，大家鼓掌啊。我就知你冲我来的，像话吗？说这个意思，说您说相声说得好。真好吗？真好啊。我觉得您这个相声的表演水平啊、没有专业的去说相声，用咱们中国的古话讲啊、就有那么一点点时运不济，怀才不运的感觉，就能有那么一点没有生对地方。哎，就感觉文老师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怎么了？人家那叫不遇。我说我紧张，说错了，说错了，说错了。王昭就有那么一点点时运不济，不孕不育的感觉。王老师这个病啊不好治，王老师医保不管，知道吧？我一大老爷们不孕不育像话？你不说你不育吗？人家那叫怀才不育。哦，怀才不育啊。哦，反正就说您说的特别的好。真好吗？真的好啊。不光我夸您啊，后台啊好多学长学姐也跟我经常的夸您。夸我什么？说您这个人呀特别的喜欢看新闻啊，有什么新的消息他都能第一手先知道。哎，我倒是好看个新闻。后台为了这个呀专门选了两句诗来赞美他。哪两句啊？竹案桃花三两枝。哎，不错。春江水暖啊鸭先知。鸭这个人知道多，你们知道，知道特别快。鸭这推我干嘛了？你跟这骂人呢，知道吗？就夸您知道的快吗？说快就完，没有压。哎，说您快就知道的特别的快。哎，是。反正我就不像您啊，我就不喜欢看新闻。那您喜欢看什么呀？我不知道您各位小时候喜欢看，反正我小时候啊喜欢看这个动画片。哦，动画片。哎，我最喜欢什么动画片呢？你看我最喜欢那个，我不知道各位听没听说过，有个叫蓝精灵的，各位听说过吗？哦，蓝精灵知道，大家都知道是吧？哎，蓝精灵啊个儿不高，是跟这个白雪公主的爱情故事，很唯美的爱情故事，深刻。人家那格格物。哎，不好意思，跟格格物的爱情故事，这个得把话筒碰倒了，好家伙。那有爱情故事吗？那应该呢。人家那是对立面，彼此的斗争。对立面，彼此的斗争。对，蓝精灵大家都熟悉，一共有七个，是个个身怀绝技，老大大力士，老二仙力眼，哎，有的能吐水，有的能吐火，还有能隐身的，老七最厉害，脑袋上有一宝葫芦，拿下葫芦拔开对准格格物，我叫你的名字，你敢答应吗？格格物吓坏了，拔出宝剑来，我是希瑞。一道金光劈下来五个战士，个个披着黄金圣衣，嘴里还喊着口号呢，我代表月亮消灭你们。眼看这个局面就控制不住了，来了一个黑猫城管，掏出手枪对天空啪啪啪啪打出四个大字。什么字？请看下集。我说您啊少看点那个盗版光盘吧。废话，你这十六个动画片连一块看吗？那证明我都看过。嗯，不怎么样，您这哎都看过。当然小时候大家都爱看动画片。哎，后来再长大了，我就开始读书了。
哦，您还喜欢看书？哎，我特别喜欢读书啊。咱这个人虽然谈不上是学富五车，是，但也称得上是满腹经纶啊。满腹经纶。不是您这边，您这都抽了，这叫看过书吗？看过呀。是吗？我这一肚子全是书，知道吗？都是书吗？都是书。哎，过来摸摸，摸摸这块，这块五经，五经知道吗？哦，这是五经。哎，来，摸摸五经。哎，再摸摸这块。这块四书知道吗？哦，这是四书。来摸摸四书。是，摸摸四书，好好摸摸四书。您这还在占便宜？就让你摸摸这么多书。我跟你讲，您别废话，您啊，当着大家的面把您看过的书给我们介绍介绍。那我看过的书可太多了啊，像什么《诗经》《尚书》《春秋》《论语》。孟子、庄子、史记、离骚、文赋、汉赋、两都赋、汉书、公词、木兰诗、胡家十八拍、孔雀东南飞、桃花源记、搜神记、宝剑记、义侠记、七学记、枕中记、岳阳楼记、老残游记、鬼谷日记、官场现形记、白蛇传、李娃传、英雄传、济公传、平妖传、霍小玉传、唐吉诃德传、南柯太守传、阿 Q 正传、王林川集、李清照集、郭沫若文集、巴金文集、鲁迅杂文选集、红楼梦境、花园西厢记、儒林外史、三国演义、百炼成钢、三湘巨变、暴风骤雨、铜墙铁壁、是敌后武功队、红颜魂、三千里江山、红旗谱、一仆二主、悲惨世界、黑刀皇后、太空战记、百个悬殊、小公主、安妮日记、最后一刻、佳丽妹妹、绿野仙踪、阿里巴巴、圣经故事、拿破仑、死灵魂、十日谈、神秘岛、双城记、理想国故事会、好同人、母女子、孝陵广记、资治通鉴、是基督山伯爵，像什么刘公案、鹿鼎记、碧血剑、鸳鸯刀、三侠剑、连城诀、连环桃、英雄阁、大八一、小八一、圣斗士、七龙珠、鬼吹灯、铁臂阿童木、猪八戒偷瓜、米老鼠、唐老鸭、七本翻译的盗墓笔记。好，看过这么多的书，别说您看的还真不少。那当然了，但你别看我看过这么多的书 啊，我也有我的最爱。是吗？我最喜欢咱们中国古典文化中的一个瑰，算是瑰宝吧。是，咱们的那三大啊，四大名著。不是，您这可别含糊。你是四大吗？你是跟着蒙的吗？是四大，是四大。你给数数。四大名著，嗯，头一本《水浒传》有，二一本《红楼梦》有，还有这个《三国演义》。这四大名著啊，在国内地位就很高。王老师，稍等稍等，您没说完呢。说完了，就说了三本啊。四本，你自己数。头一本《水浒传》有，二一本《红楼梦》是，三一本《三国》，四一本《演义》。这四本书啊，大家肯定都看过。可以了，可以了，从小就。王老师，王老师，拦我干嘛？《三国演义》是一本书，是一本。对。那还有一本呢？《西游记》呀。哦，对，《西游记》。我看您啊压根儿就没看过西游记。我最喜欢西游记、啊、是吗？因为我觉得西游记里边对人物的描写特别到位。这怎么说呢？你看西游记的主人公孙悟空 啊，不要看他一个跟头十万八千里会七十二变，是，但在吴承恩的笔底下他根本就是一只猴，不通人性。文老师，您这个我就不同意了。怎么呢？西游记我也看过。您也看过。人家孙悟空到最后可是修炼成佛了呀，怎么会不通人性？没有用，没有用，根本就是一只猴，不通人性。书里写了吗？书里有写啊。各位要熟悉西游记都知道、西游记里有这么一个章节，说是王母娘娘啊有这么一个蟠桃园，孙悟空啊去这个蟠桃园里偷摘这个桃子吃。 是有这么一段。恰巧啊王母娘娘也派七仙女去桃园摘桃。哎呦，这不就碰上了吗？这可就碰上了呀。孙悟空会法术，一个定字，七仙女是动弹不得，任人摆布啊。哎呦，各位，七仙女这如花似玉的大姑娘是动弹不得，任人摆布啊。孙悟空居然还在这个时候去摘桃，根本就是一个猴啊，不通人性。王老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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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呀，哎，怎么了？笑成这样，怎么了？哎，这要是您说孙悟空他应该怎么办？你想想你那七个如花似玉的大姑娘，你站那儿 不动，你不应该把他们手上那个篮子拿过来，你摘桃不摘得多吗？哦，就拿篮子呀？你以为呢？我觉得就是那背篮子那个袋儿也可以拿。哦，我们一直在聊篮子的事。对对，咱们说的是篮子的事。反正我看这西游记啊就是这么喜欢琢磨。咱也不知道您琢磨都是什么、哎，反正
再之后啊，我就又改了别的爱好。您又有什么爱好？再之后，大家不都忙着出国呢吗？是，我就开始学英语了。哦，开始学英语。您各位要了解，咱们都学过英语啊。是。学英语什么最难？什么最难？翻译最难。对。翻译里边什么最难？什么最难？翻译咱们中国古典的古诗词最难。没错。但我个人认为啊，我在翻译古诗词上就很有造诣。哦，您还会翻译古诗词？那当然。哎，那今天太好了，这么多观众，您啊，当着观众啊，给我们展示一下。那我把我最得意的作品跟大家分享一下，怎么样？是。有这么一首诗的一句话叫做“松下问童子”，您听说过吗？哎，这我可知道啊，这是贾岛的诗。哦。哎，说的是有这么一棵松树啊，松树下边有这么一个小男孩，我过去问这个小男孩，松下问童子。我也不知道是真岛还是假岛啊，嗨，我也不知道这诗嘛意思，反正我就会翻译。啊，您就说翻译吧。哎，翻译。松下问童子，嗯，英文 ，Panasonic ask a boy。谢谢各位，谢谢各位，谢谢各位，谢谢各位。好了好了，他们都实在是不好意思，您这我确实没太听明白。童子啊 ，a boy 是问 ask 松下 Panasonic。你小时候没用过松下电器吗？您这个不怎么样哦，松下就这么个松下是吗？小时候没用过吗？那照相机、电视，松下的。行行，没有您这，难怪您说不知道什么意思呢。反正我翻译上来了，啊、可以吗？当然了，这些啊都是我不同时段的一些不同的小爱好啊。我这个人有一个最大的爱好，什么呀？我的爱好啊是喜欢对对联。哦，您喜欢对对联？对呀，我特别喜欢对对联。是吗？我们家卧室的门口就贴着这么一副对联。哦，贴的什么？穷。则独善其身，哦，富则妻妾成群。不是您这玩意儿，您把人生目标都贴上了。我这座右铭。座右铭行，不是，文老师 啊，不瞒您说啊，怎么呢？其实啊，我也喜欢对对联。哦。今天您看，咱们当着这么多观众，咱们现场给大家对这么一次，您觉得？怎么了？来，那个主持人，保安。喊那个兽医啊，把他带走。这个人发烧了，发烧了。不是，我你喊什么兽医？你病了，你不喊兽医？我不喊兽，我人。那喊，那你喊什么医啊？我没病。你干什么？没病没病，你敢跟我对对子？啊，王彪，你知道我是谁吗？我是对子王啊。怎么了？我逮谁跟谁作对啊？我有100种方法让你这个对子对不下去，而你无可奈何，知道吗？你干嘛你？你干嘛摸我你？咱俩谁有病？我告诉你，别废话，对对子规矩懂吗？对对子规矩考我是吗？嗯。那讲究天对地，雨对风，大陆对长空，雷隐隐，雾蒙蒙，山花对海树，赤日对苍穹。平仄平仄平平仄仄平仄平仄仄平横批仄仄平，难得倒我吗？您啊还真行。那好，我给您出去的，您能对得上来吗？随便出，随便对。我呀，先给你出一个字儿。你出一个字儿，我给你对一个字儿啊。你要能出俩字儿，我给你对俩字儿。行。你要出500个，给你对500个。你要出1000个，我给你对1000个。没那功夫啊，没那功夫。就说明能对。哎，您听我的上联啊。啊，我这个上联啊，就是一个上，一个上字。哎，我给你对个下。上怎么对下？上对下呀，前对后呀，左对右啊，天对地啊，雨对风啊，大陆对长空啊，雷隐隐，雾蒙蒙，山花对海树，又来一遍，赤日对苍穹，平仄平仄平平仄，仄平仄平仄仄平，横批仄仄平。不是，您这半天说这么多，我都不知道您给我对的是什么。上对下，你是不是傻呀你？说下不就完了吗？哎，我这儿啊还有一个啊，说我这上联啊是个天。你半天听什么了？天对地呀、啊！哎呀，天对地，雨对风，大陆对长空，雷隐隐，雾蒙蒙，山花对海树，赤日对苍穹，平仄平仄平平仄。仄平仄平仄仄平横平仄平，大家都学会了。哇，您这破玩意儿都学得会啊。你我告诉你，再说这个我打你行不行？这么凶，不说了不说了。再给你来一个啊。来，
我这上联啊是个盐。盐我给你对个醋。盐怎么？盐怎么对醋呢？你盐对醋才能天对地。没有天对地，没有天对地，没有。他也怕挨打。哎，没有，反正盐就得对醋。盐为什么对醋？你看，煎炒烹炸盐为主，五味调和醋当先，各各平。这能难倒我吗？行，我这个上联还没完呢。再说，我上联啊有个好。好，我给你对个歹。好怎么对歹呢？人得知好知歹，不能不知好歹，仄仄平。他这老有个仄仄平，那开玩笑。我这还有一个字儿啊，我这个上联啊，是是，我给你对个炮。是跟炮有什么关系？你知是，我拨炮。哦，这就吓上了。你跳马，我出车、啊。没有仄仄平。就你说着对上来了，哎。我告诉您 啊，我这五个字啊也是一副上联。哟，您说说我听听。我这个叫啊，上天言好事。我给你对回宫降吉祥。哎，四岁我吃奶的时候就会这个。好，一点问题都没有。哎，您这四岁还吃奶呢是吗？就我会。我刚才说上，您对的可不是这个吧？你上上我对，上对下呀，前对后，左对右，天对地，雨对。我不听这个，你烦死我了。哪个？我说上你对什么？下天地盐醋好歹是炮。我上天盐好事。我下下地醋歹炮吗？啊，像话吗你？我这能解释。你为什么？就是有一天啊，天降恩泽，这个醋和炮就全都下到地上了。啊，这个炮在前面跑，醋在后面追。啊、炮就喊你为什么要追我啊？醋说因为你有积脂糖浆。没有。广告啊，硬性广告。不挨着啊。您这个对的不行，赖谁？你问问大伙赖谁？赖你知道吗？怎么赖我呢？大家要懂知道，那对对联哪有一个字一个字的蹦的呀？你一个上我就回宫降吉祥，哦、像话吗？这还赖我了？那当然。那行啊，您看啊，我这儿还有一个绝对，不能。那怎么不能？子曰：“天下无语不成对。”苏东坡说。您这玩意儿到底是谁说的？哦，子曰：“天下无语不成对。”啊，苏东坡说：“子曰说的对。”这就是苏东坡说的，知道吗？反正你别管谁说的，这不可能有绝对。听我这上联啊，说，我这上联啊，空树藏孔，孔进空树，空树孔，孔出空树，空树空。就这个呀。哎，还有人叫好，你看真是山外有青山，楼外有青楼啊。你说那个都没有用知道吗？就你这个是吗？我张嘴给你对啊、嗯、我给你对，吃葡萄不吐葡萄皮儿，没有不吃葡萄倒吐葡萄。怎么？您等会儿，你看他说好。观众的眼光是雪亮的。谢谢您。但你给了他多少钱？好多钱。这对的多好啊！你这绕口令，我也是绕口令。我这个可不是绕口令。你不是绕口令，历史典故。哟，那您说说我听听。我这个是孔子的事。孔子周游列国，路遇大雨、哦，哎，路边什么都没有，没有地方躲雨了。哦、结果啊，看见路边有这么一棵树。哦、这个树啊年头太长了，里边都空了。孔子说：“就这儿了，空树藏孔。”孔进空树。孔子进了空树，孔进空树。空树孔，空树里边有孔子了，空树孔，孔出空树，孔子从空树里边出来，孔出空树，空树空，空树里边空了，空树空，哎，所以我这就叫什么？叫空树藏孔，孔进空树，空树孔，孔出空，空空，没憋死你了，你这个对子都不合逻辑啊！这怎么不合逻辑呢？你这下雨天，啊、孔子躲树洞里，是打雷再劈了他。那不像话。你说那都没有用。我告诉你，今天你对不出来下联你别走。对不出下联别不让我走。对，那我张口跟你对，对完就能走是吗？是。来，我跟你对啊，我跟你对，日边大光滑拉咔嚓不同，哎呦不不不滋滋滋，谢谢各位。我对下来了。这对的什么玩意儿？我对下来了。我告诉你，你这字数就不对知道吗？不可能吧。我这个18个字。那你数数看着啊。啊，空树藏孔，孔进空树，空树孔，孔出空树，空树空。还真是18个字。哎，
那我这个也能是十八个字儿。您数数，还得数数啊。嗯，我刚才说了什么来着？啊，说，你看，日吧嗒黄花啦咔嚓扑通，哎呦补补补，子子子，嘿，刚好十八个字儿，还真让他给蒙上来。那你开玩笑，我这个可是历史典故。那我这个是个人诗事儿呗。典故对神事，这道对仗。那当然了啊，您给我们解释解释吧。你看这个要说这个事儿，那得说是想当初哦，以前的事儿。就昨天礼拜六啊，我跟我们家后院乘凉。礼拜六叫想当初是吗？我听他们说话都想当初。你说咱都没用，您的下联。哎，就我昨天就跟我们家后院乘凉啊。您各位要知道，美国这个地方老有一些不知道不明飞行物满天飞。是。我昨天在那儿乘凉啊，就有这个苍蝇啊、蚊子呀、屎壳郎、臭鼠满天飞。您家住厕所呢吧？我就看见飞了嘛。啊。这有一个屎壳郎飞着飞着，日吧嗒。怎么了？屎壳郎撞窗户上了，日吧嗒，屎壳郎掉下来了，吧嗒。那筐。掉茶杯里，掉茶杯里了，哐！哗啦！这掉茶杯里，茶杯碎了吗？哗啦！咔嚓！茶杯碎了，我一下把椅子坐断了，咔嚓！扑通！椅子断了，我掉地上了，扑通！哎呦！摔疼我了，哎呦！补补补！我放仨屁！子子子！崩死仨耗子！就这个呀！